欢迎大家收看 D Talk。我为什么没有念啊？我嘴巴有洞。没有，然后我们再来一次。欢迎大家收看。A few moments later， 我现在请到了我这位好朋友，叫做 Hook。Good morning, good evening, good afternoon. My name is Hook. Yeah. 我很好奇，你为什么取这个英文名字 Hook？ Hook 它在英文术语来说，它是代表你副歌写得很好，让人很有记忆点，一听就中。我自己超爱的一首那个王力宏的歌曲，Forever Love。你唱一下它的 Hook 是什么？就那个 Forever Love 的那个嘛，对吧？对吧？对吧？差不多吧，意思。还是你来一次。Forever love， 我自己 key 不对，太早了，不要这样子好不好？听说啊，你的历史很强是不是？那你的英文也没有到很好，然后刚才发现你的唱功也没有到很好，然后牙齿很乱。不会，就还好，你这样子很可爱啊。有被外国人追过吗？没有，为什么？要不要嘴一下？啊，不好意思，我没有那么饿，我没有那么饿哈。你要承认哦，你觉得你自己的英文程度大概是到了哪里？满分几分？十分好了，十分。那我觉得是，我会听，我也会看，只是我不 会，我自己不会讲。自己不会讲啊？那我们是不是要来一小段，我才有办法更了解一下你的英文程度到了？好到了 ，OK， come on， let's go。OK, so Hook, how old are you？ 20我最讨厌的数字来了，我跟你讲，因为我很不会念三的英文。为什么？那很简单。23。You're 23. So you're 23 years old. Are you married? No, I'm single. 为什么你每一个都是讲回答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很简单的两个字，或是三个字啊？有一整句来回答好。OK. 尽量。Okay, so how long have you lived in Taipei? I lived in Taipei for 4 years. For 4 years. Are you a college student? No, I finished my college.Really? So now you're a YouTuber. Is this what your dream job is? No, my dream job is a history student, still be. Okay. So this is not your dream job, but it's what you're doing now to make money. Yes. I completely understand that because I've never dreamed of becoming an entertainer. Really? I never dreamed to become a singer. Can you guess what my dream job is? Singer! I just said my dream job is not to be a singer! 你到底有没有在听话？哇！我刚讲得很清楚。我就跟你说 ，My English is so bad! 助理来教你一些简单的英文好不好？比如说你那么喜欢历史啊，你有想过你可能要去美国啊，然后去看自由女神过吗？你想吗？想。所以不只是用英文的时候你回答得很短，你也回答用中文回答也是很短。我真的非常想去。那你有想过，譬如说你要去美国，那你要订一个饭店，那一些英文你知道要怎么讲吗？哦，这些我真的知道哦。哦，这些你已经知道。I want to order a hotel。好，那譬如说你要一个单人床呢 ？Single bed。啊，那如果是双人床呢 ？Double single bed。Double bed. Which one? Tell me, please. Just double bed. Double bed. 你回答得很好啊。对啊，你干嘛一直说你的英文很差？你都是骗我哎。I'm a liar. Yeah. 开始得到自信，开始全英文。好，那就是这样子问你哈。譬如说，你有去过一些饭店，可能是冰箱里面会已经帮你准备一些饮料，是不是？那如果你不知道这些饮料可不可以免费喝，你要打电话问谁？柜台。Please, can you tell me the 冰箱 is free？ 这样比较好吗？对。我真的不知道。就不知道，就是我们英文叫做 front desk。You can call the front。desk， 或是你也可以说 ，you can call the receptionist。譬如说，你就是要订一个饭店，但是你不知道这些饭店的设备啊，譬如说它有游泳池啊，或是它有没有健身房啊，它有餐厅，它有酒吧啊，那这些东西，这些所有的设备或是所有的东西，英文怎么讲？Equipment。
I don't know. You don't know, 没关系。这个叫做 amenities。amenities。这个字有比较稍微难一点啊，就是 amenities。比如说这个 hotel what amenities does it have？ 啊，像台湾有很多饭店，我发现，因为我就是开车嘛，我发现我到了饭店，它根本没有停车场。那我要怎么停车呢 ？So bad。So bad， 对不对？那有时候我就早上起床肚子饿，把都要了啊。怎么办？他没有餐厅，我要去吃饭。晕倒。对不起。What? You can say what amenities you have? Do you have? Do you have? 你再讲一次 ，What amenities do you have? What amenities do you have? We have a swimming pool. We have a gym. We have a bar. We have a restaurant.We also have a parking lot. You're really good. 所以，那如果你去美国，那譬如说，我们现在就是，我就是出一个状况给你，好不好？要用一句话，来问这个 front desk person， 哈。OK。哈，那你要飞到美国，你住到一个这么好的一个饭店，突然发现啊，我忘记带我的牙刷。因为美国的饭店。都没有帮你准备牙刷。是啊。对啊，台湾在台湾就是你去什么饭店，你进去厕所里面，他们已经有牙刷，是不是？但是很多台湾朋友可能不知道，在美国的饭店根本没有牙刷。Okay, please call the front desk. Okay, I call the front desk. 所以你现在要打电话给谁？ Front desk. 一句英文。I need to call the front desk and ask him.Oh, he or she, okay, nobody cares, so If you want to say he or she, you can 把它改成这个 ask them. Ask them. 多说多错，多讲就多学英文。没关系，就是要这样，就是要这样。I go to the front desk and ask them, did you have bush tea? Huh? Nani?Do you have something to help me brush my teeth? Okay, do you mean a toothbrush? Yay. You need a toothbrush? 应该是我有学过，但我忘记了。对。请大家不要骂我的老师，骂我就好。不会骂你，我觉得这个很有趣，因为学语言也是常常有这个问题。那我们就是再来一个哈，因为我们到了饭店，那我刚刚教你这个英文 amenities， 你还记得它的意思吗？设备。对对对。譬如说像我最近想要健身，我想要减肥，那我就是要每天都要去健身房，是不是？所以我们就是要问一下，饭店你这边有什么设备？英文怎么讲 ？Do you have what do you have? Many months later. Take your time. What amenities do you have? What amenities do you have? Very fast. Yeah.你学得好快耶 Faster 你真的学得好快 So what amenities do you have? 你有健身房吗？问 Do you have dream? 你有一些很帅的男生吗？ Do you have handsome guys? 你有很漂亮的女生吗？ Handsome guys? Do you have beautiful...可以用 trick 吗？ Trick 是不是比较不好的意思？对对，这个要不好。对不起，对不起，大家对不起。没关系，没关系。因为我都会听一些老师的，他们喜欢唱 trick。你有学过一些黑人的音？没有，我只是听，我没有学，我只是听。Why are you running？ 好，那如果女生需要用到什么？卫生棉。对，那要怎么问？卫生棉的英文是什么？因为这个东西很重要。如果你是一个女生呢，你到了饭店，你突然发现我忘记带。那你怎么办 ？I am bleeding. I'm bleeding. Here. Oh my god, help me! Give me something.人家可能会打电话给那个119所以没有人知道卫生棉英文怎么讲。That's tampon. Tampon. 嗯哼，因为其实在美国我们有分两种，我不知道台湾有分，有一种是要把它插进去的。棉条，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放在内裤上面的，对啊。那另外一个叫什么 ？Pampers.
Tampon， 对，就是放在内裤上面的。而且你刚提到的，你不是说你很喜欢听一些美国的饶舌音乐啊，是不是？ Yeah。 那我今天来教你一些常用语，好不好？那我现在就是我先把四个我们常用的一些黑人单词写下来。首先第一个就是 Finna。Finna。你听到这个单词，你会先想到什么？漂亮女生。啊，漂亮女生。Finna 不是，就是 Finna 的意思就是变成 going to 的意思。哦。譬如说，我要去 Seven。Finna Seven。No, I'm finna go up.I'm gonna go to seven. I'm gonna go to seven. Yeah, that's like this, huh? 接下来这个字就是 what up? Oh, what's up? 对 yeah, what's up? 哎，答对了哈，这个很简单，是不是？哎，这个很好啊。接下来就是 I 认为，认为啊，嗯，是吗？猜得很好，是但是错啦，就是 I 的意思，就是 all right， 哦、all right， all right， 你懂吗？好、all right， all right， 就是这个意思， all righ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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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啊，那最后一个我要叫你就是这个 ，ain't， ain't， 这是常听到的，你去哪里都会听到这个单字吧 ？ain't 是讨厌你的意思吗？啊，不然 ain't 是什么意思？就是。am not 的意思，我、no 的意思啊。Oh. 那我没有要失去我的自由。嗯、mm-hmm. 英文怎么讲 ？I ain't go lose my freedom。哎，你已经可以变成半个黑人。耶、yeah. ！真的好棒哎、欸。I like to move it, move it, yeah, like to move it。我觉得你今天学到这些东西，真的学得很快、欸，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啊。但我也不太可以吧。但是重点是你有进步哎，而且你学语言就是用一些比较难的地方，有没有？那、没办法学的那么的快，是不是？对、啊，我之前也有跟我们的 Hook 拍过一个影片，你要不要稍微讲一下你的频道？我的频道叫 Hook， 然后杜丽有来上我一个系列叫世界史，大家跟我一起单挑美国史，大家都可以来看看。对，所以大家一定要订阅，还有那个什么叮当，我从来没有讲过，你从来没有讲过啊，反正大家都知道，是不是？哎，谢谢大家，拜。